好，那我们的 Scratch GUI 已经顺利执行起来。那我们来复习一次。我们之前说，在这个资料夹下有 README 可以看嘛，对不对？那我们安装的时候是执行什么？npm install。这一个 npm install。那我们开始执行的时候要执行什么？npm start，好，npm start，执行完之后要执行 localhost 8601，因为我们前面好，它这边也讲 localhost 的，可是我们刚才画面出来，前一刻画面出来的时候是四个零，它输入四个零的时候它是不会出来的，好，它是不会出来的。那这里特别再说明一下，所以我们怎么做？一样。回到命令列的提示视窗，cd scratch GUI 执行 npm 什么呀？start 好，那这样子，它只要看到 build 完成，那就可以去网页上看到，浏览器上面看到我们。下载下来，安装完成的 Scratch GUI 的一个程式。好，那我们就在这里输入什么？localhost 或者127.0.0.1冒号8601。好，等一下再按 Enter，因为我们要确定它有。build 完成哈，它每一次都会这样，是的。那后面再教大家打包的方式。那只要每一次有修改，它都要重新再 build 一次哈，再检，重新再编译一次。好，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如果我们要去改扩充套件，可能会动到的一些资料夹或者是档案目录。好，它这边也显示 build successful 成功了哈，compile 的编译成功了。那我们要回来这里，按下 Enter，那就会看到一个 Scratch GUI 的界面。那在这里按加号。扩充套件预设的扩充套件在这里，好，预设的扩充套件在这里。好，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目录，在 Scratch GUI 里面，我们扩充套件是放在 Node Models 这里面，它里面很多资料夹，很复杂。那比较重要的是以 Scratch 开头的，好，S 开头，Scratch，好，来看一下这里，好，这一个 Scratch VM 就是 Virtual Machine 的意思吧，在这里，所以 Scratch VM 里面有一个 SRC。这个资料夹，然后 extensions 这里面，我们的这些模组，我们来对应看一下。好，这边有 EV3，有 pen 画笔，然后 speed to test 这翻译的吧。translate 是翻译的，translate 是翻译的啊，speed to test
TSD 好像是变成文字的，文字转语音啊，文字转语音，那还有一些啊，就对应下去。所以我们的 VM 的原始档是要放在这里，啊，这个资料夹很重要。所以在哪里？在 Scratch GUI 下面 Node Mode Scratch VM SRC Extensions。好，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还可能还会用到一些修改一些套件的位置。另外一个是 Extension Support 这一个，好，这一个告诉他管理的 Manager 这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最外面的，好，在最外面的 SRC Library。还有 libraries 这里面 extension 这边你也看得到有一些资料，好，有一些资料在这里。好，这是我们先告诉你，可能我们待会尝试去修改的时候，我们会动到的几个地方。好，我们拿它预设的来改就好了。好，我们试试看。好，再复习一次，如果你安装完怎么样？ 127.0.0.1 冒号8601可以看到你安装完的界面，当然你要先确定它有编译 compiled successful， 好，编译成功。好，编译成功之后，那你就会看到画面。啊，画面里面我们这一堂课程里面，我们要去修改或者是新增一些扩充元件，我们要用到的位置是在资料夹下里面的。Node Mode 这里里面的 Scratch VM， 好，这里面的档案，好，啊，就这样搜寻好了，这样，好，这样搜寻不会比较快哈，哦。搜寻 Scratch VM 就是这一个资料夹，好，哦，这一个资料夹。那如果不需要的时候，那我们就用直接去找就好了哈，直接去拉找这个它的位置。然后另外一个地方是在 SRC Library 里面的 Libraries， 这里面有 Extension 啊，这里面。好，我们这一节课大致上告诉你的是相关的资料夹位置。